大家好，欢迎来到幕后生动。我们今天看第8篇文章。这个是一个现代修仙文。你看场景一开始的时候设定是在晚高峰的江州市某个路口，暴雨倾盆，所以我们雨的声音会比较明显一点，然后它整个场景呢是写这个邺城遭遇魔修的暗杀。那么一开始这里有一些提示都市的底噪在雨中当然这个雨你不用特别大不用特别大，因为有时候你雨太大了以后呢，其实会影响到你后面旁白或者是对话的一个听感的。即使你的雨那个我们说的是那个声音不用特别大，你开始的时候给一点特别是这个旁白开启之前你给的明显一点旁白开始以后呢你的雨声就要降下来。除了雨声以外还有什么声音呢？我们在城市里面最常见的就是那个汽车驶过的时候那个水的那个声音那这里如果你能找到合适的它碾过水坑那种哗啦哗啦那个声就溅起水花那个声音，如果你的那个车流的那个音效里面或者是某一个车辆的特写就划过那水坑的那个特写有这个音效呢稍微更明显一点，有那么一两声在大概在比如说柏油马路什么之类的这几个字上把那个声音更明显一点它就一下子就把这个整个场景给立起来了所以暴雨如注也是说到暴雨如注的时候，你整个雨声在这个暴雨如注之后你再比较明显的压下来这样可能会更加形象一点然后人群在等待是吧？人群在等待还没有或者是这个地方它虽然说它是挤在斑马线两端，但是你仍然是可以有隐约的这个脚步声的甚至说因为它这边停，另外一边是在走的嘛所以那个踩踏的水的那个人群的脚步声还是可以给的好，他在那等着手中撑着一把透明雨伞。好，当他说到他在撑着雨伞的时候呢，你的雨声可以稍微变一下，就你可以想象我之前镜头是给到一个整个稍微大一点的场景，你听到的雨声你是在比较远的地方听的你想象你在好比说你在2楼在听庭院里面的雨声那个感觉那雨声是比较怎么说呢它是比较密集的好，然后当文字说到他撑着一把透明的雨伞的时候呢，你可以重新用一个雨伞下的雨声来慢慢接替这种雨声，或者说把它作为前景，你之前那个背景的雨声你可以一直留着，但是你音量压低一些压得比较低后面呢你就以这个透明雨伞的这个声音来做前景带着。好，突然这个事儿开始了之后呢，你的音乐就要比较明显的紧张起来了有个紧张音乐带起来了一个如疾驰一般如幽灵一般疾驰而来然后不仅没有减速，反而是直冲着斑马线上的邺城直冲的邺城这个地方首先它是一个跑车，而且它是怎么说呢它感觉要故意来撞人，所以我们表现这个场景呢，一个是第一一种强烈的一种引擎声，这个是要有的。第二呢表明这个事情失控我们可能要有一些摩擦的声音，而且在雨天嘛，那个摩擦的声音可能会更明显一点点当然在这个时候呢你可能不一定找得到那么合适的又是在水中的摩擦的声音不一定能找到那么合适的。你可以在那摩擦的声音底下垫一点点那个水花的那个声音或者是之前我们说
前面找到的那个车辆行驶过水花的一些声音如果有的话找一点点，它会增加那个细节，但其实你找不到也没关系，因为呢整体来说现在就是在雨中了就是在雨中，它本身就垫了一层雨的感觉了所以呢没有那么细节也不影响但是摩胎的声音是肯定要有的因为摩胎声音呢不一定代表说这个车它就故意是失控它可能甚至都没有失控但是这个车辆即使不失控，我们仍然可以表达摩胎声。主要是因为摩胎声它是一种高频的是一种高频的音效，它本身它就会本能的引起听众的那样一种紧张感或者我们说你如果看一些比如说赛车的那些电影或者什么之类的起步的时候它的轮胎转得非常快但整个车身其实还走得没有那么快的时候，它也会有摩胎的声音，所以就用这个点来表明那个轮胎是一种非常急切的一种状态，想要去冲向它撞向叶城快速行驶的声音人群发出尖叫尖叫呢其实可以不一定要在这里才出现，你前面其实就可以出现了，只是在这个声音地方的时候，就是前面它疾驶而来的时候其实就可以出现了它可能目标不是为了撞其他人，所以其他人呢可能只是有一些附带的惊讶声、惊叫声。等到文字上说清楚了人群爆发出尖叫的时候，他可能就已经非常非常接近叶群所在的那一群人了其他人可能也会认为你这车是不是来撞我？好，所以这个地方尖叫我们会给的比较重一点点前面呢你可能时不时的伴随着那个摩胎的声音给一些但这里呢是要有明确的给到比较大声一点点。就将撞下的前一秒车顶轰然爆炸我们说像这种瞬间的音效我们要带上一点 rise 的感觉，尖叫以后一个 rise 的声音带到这儿，转化成一个炸裂的 hit 的声音好，我们看到它这里一个 rise 起来，然后一个 hit 的声音，这个 rise我们一般呢像这种声音呢我们一般有两部分组成，对吧一部分呢是本身摩胎的声音，摩胎声音也做一点 rise做一个前小后大然后那 rise 本身声音呢，那我们说那个是一个抽象的声音就一种气势从小声慢慢的往上走那个抽象的那种声音呢，它带来的那种紧张的那种压迫感会更加的形象一点两个一起叠在一起但具体我们到时候放音效的时候我们再具体看。好 rise 到最高的那一下然后有一声 hit， 这声 hit 呢它不是车辆撞击的 hit， 它其实更多的是一种法术的一种冲击声因为下面说到其实根本不是车过来是人过来而且在这个瞬间呢那个 hit 那个声音除了叠加法术的声音呢，你还可以叠加什么呢？叠加一个时间暂停、时间变慢的声音我们这里也有一些提示你在那个暂停变慢之后，你其他所有的环境音都可以降下来或者是做高切，总之让它整体的音量降下来。因为在这个瞬间其实很快你可以认为在下面这一整段其实都很快所以在这个过程中呢在这一段的过程中呢，底下的环境音这些全部都可以降到很低。好，变出来以后有一些那种法术变化声音，而且你要找一些黑暗魔法的黑暗魔法的那一类的声音，不要太亮那种音效包里面它那个正向的魔法和那种阴暗的那种魔法，
它的听感是不太一样的，正向的听上去很像是一些疗愈的感觉啊，像是一些保护的感觉啊，但是负向的魔法、黑暗的魔法呢啊，一般都是带有一种攻击感啊，带有一种攻击感。好，冲天而起啊，冲天而起呢啊，这里可以带一些 whoosh， 或者是一声弱一点的 hit 啊，弱一点 hit。注意啊，这地方的冲击声都不用做的特别重啊，因为它整体来说，它没有在撞任何东西，它只是一个飞起来的一个感觉。好，猩红的鼓刃啊，这里又来一声，又来一个 rise 啊，又可以来一个 rise， 因为它要劈过来嘛啊，但这个 rise 后面你可以先不接任何的效果。就是一个刀劈的一个声音，这里刀劈的声音呢要注意，因为它是骨刃啊，它是骨头做的，所以你用单纯的那个金属，只用金属的那种那个声音来做 rise， 会有一点点不太能突出这个骨头的质感，所以你那个金属的那个 rise 的声音啊，劈过来这一声可以稍微低一点，再叠加一点法术的 rise 的感觉，就表明它是一种法术刀刃。在听感上面不要太偏于金属的质感啊，孽加余孽，拿命来啊，这一声可能要加混响啊，加混响盖过了狮头的雷鸣。我们说这个时候我们可以把设计成是时间变慢啊，所以你的雷鸣声呢也是要很低很低的啊，很低很低的。面对这个暗杀啊，它只是微微抬起头啊，眼底闪过一个暗金色光芒，给一点亮亮的那种whoosh啊，whoosh声音啊。我们说啊，当然我们从头看一下前面的音乐啊，从这句话开始紧张啊，炸裂，这个地方就是整个紧张音乐的高潮的部分，这一段就是高潮的部分啊。他说都有灵觉啊，你们这群魔丘越来越不懂规矩了啊！缓缓抬起啊，并拢，它其实也是在做一些怎么说呢做一些是那个叫什么身法之类的手诀之类的东西这里可以看到文字的描写上面，它并没有做复杂的动作所以你可以用一些慢一点的那种流动的变化的法术声来去代表他在做这些动作轻轻一弹这一弹呢你看文字的描写是称，所以它是有一些金属的气浪声，金属感的一种气浪声，带着法术感的一种气浪声在这个地方一声 hit 呢这声 hit 呢会比较重，因为他说了轰然相撞嘛忽然相撞嘛但你也可以做2次弹的这一下呢，先是一个发出一个金属感的噌，类似于这样子一个发出，然后再转 rise 在这个地方再炸有金属的冲击声有骨骼的冲击声，然后这里说的是这个骨刃嘛，对吧？有骨骼的冲击声然后有一些法术冲击声以及补充一些低频的 hit然后可以有一些波动性的一些气浪声延续出来然后这个声音延续过来再带一声 rise 同时破裂我们看到这里其实中间我们讲了好几个 rise 注意不同 rise 的那个比例音量的关系不要每一个都很大声，有时候它只是为了顺接下面的音效而已这个地方一些能量或者是风的一些声音衔接过来，在这里做一个比较大场面的那个玻璃破碎声它惨叫还没有发出来，下面也是继续延续那种气量流动的声音，让这个声音不要断弱的给一点就可以，再寸寸碎裂这个地方呢，金属的破碎声、骨头的破碎声一起叠加在一块给还有法术那种终结的那个声音一块垫在这儿
第二个声音。然后随着这一声 hit 呢然后整个音效再延续下来再来一口鲜血这个鲜血带一点喷的感觉我们看到这一段，我们再来理一理这个地方，这里是第一声 hit， 其实它这一声 hit 呢后面这里其实这几个全部都是在同一个瞬间发生的，但是它的句子却很长我们再来看看这个地方是金属鼓刃的一个爆炸声延续过来血的声音倒飞出去转whoosh然后再狠狠砸进到砸至这儿的时候，车辆肉体然后法术的一些冲击声在这儿结束然后还有一些翻滚的感觉，或者是一些后面持续的崩塌的那种金属的那个冲击声还可以带一点点到这句话结束，到这句话结束当然你也可以把这个声音到时候具体看你的音效吧因为这后面还说了轰隆一声巨响所以可能更合适的位置是在这个地方引擎盖里在这一声，在这个字后面可能会更合适，我们到时候具体做的时候再看吧因为整体来说，因为有好几个声音一块儿我们直接去说的话，你未必能完全的精确的判断出来究竟在这里合适还是在这里合适，因为你要同时去响应轰隆一声巨响这个文字我们到时候具体看的时候再看彻底干瘪冲击的翘起这个地方呢可以有一些金属那种搬动的那种声音，弯曲的那种巨大的那种金属的弯曲声然后带着一些震荡，你就可以重新起来重新带着whoosh起来，然后他说激起泥水你表明整个车又飞起来了，因为它的砸到这个车上，带着这个整个车又起来，然后再又砸到那个水上那个泥水上面，但因为它不是在海洋不是在海里面，也不是在河里面，所以这个2米高的泥水呢也不要表现得太夸张这个地方的动作我们到时候具体做音效的时候再好好看看这肯定是个难点，如果要表现得很细致的话是个难点。当然你说简单做你可能在每一个多个动作的后面自己稍微做一下可以，但你要仔细做的话这个地方还是要好好掌握一下节奏的直接说文本的话不一定能说得那么清楚我们到时候再看具体的。好，这音乐在这儿结束音乐在这儿结束，或者进入尾声好，转动了一下透明雨伞这个声音呢其实经过这么大的一个战斗这个声音给不给的无所谓了想给一点呢就给一点点伞的那个声音，给一点伞的声音甩一甩，给一点甩的那个感觉，甩开手上的水甩开东西的一点点的那个声音这种都是细节声音了。如果你前面做的细的话，其实后面这里给一点点布料声，或者给一点点什么动作的那种伞的那个拿起来的或者怎么样的一点点的声音其实也可以了的踩着绿灯慢条斯理的过了斑马线重新这个地方呢一些比较清晰的单人的那个踩水的脚步声，底下再垫一点点其他人的零散的脚步同时注意其实这个地方回到了现实了，对不对所以你背后呢这个城市的底噪重新回来，然后我们说后面其实还有什么声音呢汽车防盗声人群的尖叫变成惊吓的那种感觉
啊，或者是哭的感觉，或者怎么样的感觉啊，在底下垫好就行啊，垫好就行了。好，这是这一篇文章啊，虽然量不大啊，但是我们说的东西还是很多的啊，特别大家到时候注意去看，我们实际在做这一段的时候，到时候会怎么去做啊？好，我们到时候一起拭目以待。好，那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结束啊，欢迎大家点赞、关注、转发，谢谢大家的收看，再见。